我操，不是！来看账号，176万存款，仓库里面只有100 UG，还有一堆流涛。我操，有点穷啊，号主。来，别急，虽然很穷，但是没关系，号主。赛季初第一天，好吧，这种仓库已经算富裕了，好吧，兄弟。来，号主，来，刚好有把金针 UG，号主，那我给你开个方，好吧，兄弟，来，6级包不要的，兄弟，咱们一个流涛，再加一个辐射板，再加一把金针 UG，行吗？战备刚好56万，我操，没啥毛病，兄弟，一切准确吗？来，号主，让我们直接，对峙前线。我说这种装备打单式啊，兄弟，单式才能展现我的实力，好吧？启动，大臭猫来喽！来这个副点，我说开局，兄弟们直接去要塞，好吧？来，依旧是最好刷的 BOSS， 你们。哇，这个 BOSS， 你看好刷的我都不自信了。我操，兄弟们，我说实话，新版本开关你就得打1图，真的。你看6套进来的，随便刷个 BOSS 变成7套了，真的我靠！还他妈给我把黑鹰干金，哇，兄弟，太性情了，兄弟，太性情了。来，你们1图的武器箱，兄弟，这边兄弟，你们信不信我还能开出一个7级头啊？这边兄弟们，信不信我还能再开出个7头，直接凑7套的呢？我操！喂，干哈？进货来了啊！又来个甲吧，兄弟！我操！哎我操！啊？啥？不是，啥意思呀？我靠！我给号主开发，你给我来把人低局，还有这么好事？666号主可以，那得吃了号主。那我就恭敬不如从命了，好吧，号主。我操，爆金了，兄弟们！我操，赛季初第一天 BOSS 爆金冠，我勒个雷啊！来看爆啥，兄弟们？我操，7级套也来了，兄弟，我说啥，兄弟们？不好意思，6套进的7套出击，好吧？还把金枪什么资料？一只猎手，我靠！这把是无人局号主直接抽晕了，吃完633万出辐射。来空投，哇，空投，你们说，要是空投再给我来把338，兄弟们，空投再来把338，你说我吃得下吧，兄弟？我操，不是远古神器，我去！哇，这可是新版本刚增强的版本之子呀，兄弟！哇，干嘛呀，大哥，我真吃不下的呀，爷爷！我操，兄弟们，远古神器！哎，号主帮打这把再给你打一把，我想试一下新版本 DPS 正式物有多本呀，兄弟们！这把就单是来凑启动资金了，我靠！但是启动资金凑的有点多了，兄弟们。来，哇，依旧城关！我操，不是，又来2把卓越枪！我操，哎，算了，不是主流枪，不要了吧，兄弟们，不要了，我吃不下了呀，兄弟们。学会了吧，这边兄弟们，这又是新版本1图都没到，开翻呢，我只认准1图，好吧，兄弟。啊，太爽了，兄弟们，6套进来的，7套出来的，牛逼！号主来，我给你试一下这远古神器，好吧？我看新版本增强之后的远古神器到底有多本，好吧，兄弟来，启动！大臭猫又来喽！枪声就别急。我操！等下，啥子？我操！牛逼！别急，连上人。远古神器，飞天，让天将打完，飞天灭地，又来了，烽火别急，打呀！我操！黄金鹰形雕像，可以，号主，得吃了，好吧？眉毛，号主，来乱杀！有物资，来！啊！不是这怎么买？我靠！哎，不，太久没打了，兄弟们。没绕主，但是得知一只老鹰，好吧。来，众所周知，高手不打第2把，咱们重整旗鼓，再来一把。数量投箱子，挖机博尔特，喵的又是博尔特，不给机会好吧？压过来，脸上，我喷死你！你妹的，臭博尔特，臭博尔特！我操，这火咋这么痛呀！我靠！哇，全塞加密了呀！高温的兄弟，我去，我该塞出冰河吃不饱啊，兄弟们，还是得打其他图兄们。冰河要么是博尔特真的，要么是小偷真的，吃不饱呀，爷爷。我撤回我刚才说的话，好吧？冰河进去就是最牛逼的，好吧？冰河进去就是地牢里面最牛逼的地图，就那一把冰河，开关第一认准冰河进去。来，把我直接弹，兄弟们，直接弹！看到没有？有人我好，还不止一个兄弟。来，超远3分来个烤鸭，来开镜打一波没打到，没事，别急，再来一颗烤鸭。冰雷打起来了，很残，压过来，动到了，烧死！
来做细节二段跳。哎我靠，完了手滑了。这边混扣我，把脸上先抓了行吗？远古神技，远古神系，倒一个。嘘，脚下有没有？冲天而降，冲天而降，冲天而降！我操，这是高频战士呀！我靠！我操！不，啥呀？这种又有一个我靠！哇，铁爪 UG， M4，我怕 UG 误会 M4。哇，这样，完了，拿下了，无所谓。邦邦，来一个，打起来，压过来，远古神器，飞天灭地，飞天灭地，飞天灭地！我操啊！直接秒的吗？哇，可以，有点小暴力，好吧，兄弟。打完再把包里的装备捡了漏香吃了，咱们再过来把宝纸刷了。哇，城管！我去 ，AS50 狙击枪，还是黑鹰的，还有黑鹰套。哇，哈登可以，哈登太性情了，哈登太良心了。又是装备吃到饱的一级号组，光吃装备就撑死了呢！我操！3个甲，2个头，一把 AUG， 一把 AS50，完美拿下，真的，嘎嘣脆！哇，加上3把，真的赚了1000万加1仓库的装备号组。